行车记录器画面中，南投地区刚刚下过雨，天空出现彩虹，有民众开车行经中投公路往南投方向，却看到有驾驶为了欣赏彩虹，竟然把车子停在外侧车道。再往前一点，又看到有车子龟速行驶，驾驶还打开车窗。 边开车边用手机拍摄彩虹，旁边车速很快，这样子其实不只是自己的生命安全，然后别人其实也会受到影响的。下雨天路线会不好，所以就是我开车的人就会很担心，我会撞到他。在限速70公里的高架道上，这些车辆以时速50公里龟速前进，甚至还把车辆直接停在外侧车道欣赏彩虹。民众把影片PO网。 痛批这些驾驶为了欣赏彩虹不顾用路人的安全。当时南投山区下过午后雷阵雨，在埔里跟鱼池等地区的天空都可以看见两道彩虹，不少民众纷纷拍照PO网分享。一时脸书都被两道彩虹给洗版，然后都刚好就在我旁边这样子，然后又爽到这样子，然后就觉得说还蛮神奇的，以前都没看过这种事情这样。一直在发这个讯息，大家都想看到底是在哪里可以拍到这样漂亮的情景。 只是像这样子，为了欣赏彩虹美景，把车子停在快车道上的危险行为，已经让其他驾驶为他们捏把冷汗。警方表示，根据《道路交通处罚条例》，任意在路上停车，可处300到600元罚锾，罚钱事小。如果发生意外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记者洪建明南投报道。